进去里面载运伤患下山，因为那一段路一般救护车是没办法上去的。我们最后一批出来没多久，然后那个崩塌顶就塌了。这真的就是离生死很近啊！救援是很刺激的事情，是会上瘾的，跟死神抢生命是很爽的一件事。胎壁一定要厚，当我们在泥地或是说要攀爬石头，我们可以去卸压，让它的抓地力会更好。台湾的民众会仰赖民间的团体，是因为我们速度够快，我们是在体制外，我们没有受到拘束。哥好，哎是，多少车辆？15台，好。有灾时的时候，我们会放下所有的工作，没有推脱，就是马上先带人出去。我们整队之后再出发。尾车回报一下名字。大简大。全部都跟上了吗？跟上了，跟上了，往前。收到，出发。我们今天的清前任务是要协行一位失智老人，范围呢，据家属跟最后的监视器的记录，大概是目前这一个范围的导中。这个地形地形适合比较短轴、高底盘一点、有做改装过的车辆进场会比较安全。在极地救援担任指示牌的角色，一旦有灾害发生的时候，收集资讯，通知他们该做什么准备。我们现在让水大进去搜索人员之后，一搜索到我们就马上出发，那务必把自己的安全还有车辆的安全先控制好。用空拍机的话，那个可以搜索的距离是很恐怖的，而且是有证有据的。原本买的就是要来探路的，后来就发现它不光是可以帮我在越野或是在开吉普车的时候可以探路，比如说一段河床有人失踪了，消防员下去找，可能一队20个人找一天还搜索不到1/10。那如果用空拍机的话，一人一天一台机器就可以解决了。
越热的它颜色越白，啊，所以你就要看现场的环境温度。热成像的话，它在辨识上就更容易更快，啊，就不用消防员还要渡西床去冒险啊，去干什么。搜寻人的时间必须在24小时内，如果超过24小时内，就凶多吉少。停！往后。往后几米，可疑的路在这里，手有在动，这个地方再往下，哎，对对，找到，这个是你爸爸吗？对，是爸爸吗？对。空白机定点，收到收到。回报指挥官，坐标24.11。搜索人员就位，准备出发。我们刚才在指挥部那边，指挥官已经有给我们一个地点，然后我们从地图上面去看，然后已经有先选好等一下进来要走的路，然后先到那个大概的方向去那边搜寻一下。EMT 观察人员状况，患者目前意识稍微昏迷，人身待治，确认有无外伤，无外伤。我的目的就是来协助消防，协助当地的警方，我帮你把人找出来。啊，极地的话，它就是动员比较快，它可以先了解状况回传了。在大部队就位之前，他们能做的事情蛮多的。接触越野是因为当初要买一台工作用的货车。然后买了一台德利卡四轮传动，接着因为车辆性能不够，就去改装，然后就开始接触吉普车了。呼吸管、绞盘，这些都是自己花钱去买。啊，这些东西对于你在野外，在灾害现场的时候，你的涉水能力、你的穿越能力、你的自救能力，都有一定的影响。成为一个吉普人，必须先有一辆吉普车。像我自己本身是买一辆中古车，30年的兰戈。那我用的是2年的时间，去慢慢的把车子完整的去整理到可以出勤的状态，每天出勤的时间不会去遇到任何的困难，也不会遇到车子抛锚。因为如果没有做到这一点，我们出去救灾的半途中，反而车子坏掉了，其他的人又要来救我们，这变成了一个负担。空白机在引导你们，空白机在引导你们。现在空白机就在受困人员的上方，搜索人员看着空白机。发现失踪人员，发现失踪人员。先生，先生，你有没有哪里疼痛？现场汇报，受困者目前意识不清楚，没有明显外伤。那一天也顺利找到那个失智的老人，也顺利让家人接回去。
因为水灾跟风灾地震其实闻名全世界，在921啦、88水灾啦，然后吉普车救援这一块开始被重视了。那这部分我们吉普车救援目前在台湾是一个蛮弱势的一个区块。在灾区里面落石啊、山崩啊，或者是溪床里面的水量必须用到吉普车，是因为我们有改装之后才能去克服这一些路况。那改装之后，我们的车子其实是可以胜任很多的地形跟困难，还有救灾。台湾极地联盟它是一个脸书的平台，我们就是在整合所有的吉普车的一个运作，那在灾时的时候可以去集结这一些我们平常在使用吉普车的人来做运补或救灾。台湾极地救援联盟刚开始我们并没有很多人，只有一两位。那在脸书成立的时候，我们也并没有去广域的去邀请很多人，我们就是刚开始吉普车界只是都是在做一些比赛啦，或者是自己去山上享乐的一个器具。我们看了一些影片，有用吉普车做了灾难的救援，慢慢的去深入了解之后，参与了一些救难协会去搜寻受困失踪的人口。挑战性是在于时间跟体力的对抗，越快完成一个任务挑战性就降低，那如果一个灾区的时间越拉越长的话，会关系到的就是我们的体力。最有挑战性的就是仁爱乡的风灾，我们用了一个多礼拜，每一天载运物资上山下山上山下山，一天至少三趟。我们运送物资进去的时候，小孩子看到我们，他们是开心的，他们有吃的有喝的，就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温暖的动作。每一个任务只要都完成，就是圆满跟满意。团队目前有4800多位。我们物资送到了，辛苦了辛苦了。哎，这一个社团慢慢的让社会看见之后，很多人就加入，加入了之后，然后有车友出去玩受困，他们就会出去帮忙。在台湾并没有一个单位可以来认证我们这个吉普人，只有我们吉普人去认证吉普人。那在认证的过程中，当然会在于每一个人的品性，每一个人的个性是不是能做到一个完整的吉普人。最主要就是能够帮助需要帮助的人，这就是吉普人。天的时间就是早上11点营业，那通常我的习惯性就是早上10点半左右，我就会进到店里面来
先喝杯咖啡，看个报纸，然后差不多十一点我就会准时开门。那进来的时候，我们就会把前一天所成交的客人的单据、一些要订的产品啊，一早就是做这些事情。比如说，我今天是约客人要来拿他的眼镜，那我又刚好有出任务，那我通常我就会先跟客人解释一下，那基本上他们都可以谅解。只要是跟着我的客人来讲，大部分都知道说我有在玩车，我也有在做这些救灾的任务。其实在吉普车界来讲，每个人也不会说啊牺牲个人的时间，牺牲个人的什么东西，金钱各方面并没有，其实都是以现有的资源，然后能做多少我们算多少。目前社会上有很多的不为人知的一些志工，他只是把时间腾出来而已，所以并不会说我去参与志工会跟我的工作有抵触，我去参与志工不会对我生活上啊或是家庭上造成说我放下这些东西去参与志工。你自己的家庭都顾不好，你怎么会有能力再去做这些事？这是我的原则啊。我们民间的救援技能，因为我们是民间单位来讲，它来自各行各业都有，那每一个人的团体里面来讲，就是大家的比较能够谈得来的，然后大家就是说比较志同道合的，能够是说一起出去大家吃吃喝喝玩玩的。我们四成是越野爱好者，大家都是很爱车，再加上对于这些装备了若指掌，都有去做研究的。就好比说他们今天要去做一个探险，要去到哪一个地方去做野营，那这一条路是在不知情况之下就考验的车辆的越野条件跟性能，他们所碰上的问题的时候，当他们回来，他们就会在车辆上做改装，减低损害，做所谓的改进。我们一定要常常聚会在一起，不定时的举办一些模拟的训练，例如车辆受困的时候，增加的项目就是会以实际操作，像例如救命术，还有山域的广域搜寻。防灾室他们当然里面也有 ADE、哦、那有做一些救命术的一个教导，两乳头中间连线用力压，快快压。那这一个训练就是让我们以后能在第一时间做好救援还有消防的动作，我们不一定要等到消防人员来的时候才做，基本上我们有这一个防灾室的证照，那我们就可以实施这一个救援的一个动作。
我一开始进极地的话，是因为我自己喜欢跑野外，我本身也不喜欢逛街什么之类的。我就是喜欢野外的这种活动，挑战性也高，因为你要开着车溯溪嘛，需要经验，然后也要跟前辈学一些就是自己不懂的东西。就是因为这样，我才想要去多接触跟吉普车有关的东西。进去之后就是救车救人，我能帮助到别人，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健身教练这个行业也是一个善心的工作啦，因为你去帮助他们本来可能有肌少症的，他们渐渐长肌肉了，然后有力气了。自己的时间的话，我都自己有去安排好，六日就是不教课。好在我的学生呢，六日也不愿意上课，所以都平衡的蛮好的啦。基本上我的学生都知道我有在玩越野。所以他们只要听到我要去救灾，我都会跟他们改时间上课。我们接到的讯息是说，他一样要40部的车子车辆，因为他们也有讲说，以现场的状况不一定能够进去，但是他还是希望说，我们这些救援车辆能够到达现场。担心的是这个。所以我们出任务基本上啊，出人、出车、出时间。有的人会觉得说对吉普车反感的，有没有？曾经就有人说，我们这些去救灾的一定是有收钱的，要不然怎么会有那个勇气想要去到现场或是什么之类的？但是他没有想到，我们都是自己吸收所有的费用，我们也是默默的，也没有讲什么。我很喜欢我们所谓人家讲的民间团体，我很喜欢，我会觉得说，哎，你需要我们，我们做得到，我们尽可能的帮助这样子，愿意啦，其实是愿意啦。虽然说可能会三四天没有收入，还好啦，也不影响到自己没饭吃。官方的程序，他们是必须等路开通之后，政府单位的人员才能上去做救援这个动作啊。但是我们民间的是可以在底下做待命，只要官方的第一指挥官同意我们进入，那我们就可以第一时间最快的速度进去做一个救援的动作。泥子山庄受困300多个人，我是从看到就是新闻有报道一下，但实际里面情况我并不了解是多严重。我那时候接到的时候，我是心情想说，那赶紧就是动员车辆来到现场，先了解看怎么样，我们再来分配任务这样子。所以我就开始展开这3天的计划，把里面的人员撤出来。到了这里的时候，我才看到我们这整片它是整个崩落的，那时候真的才知道说是很危险的，而且它上面还一直在落石。当下我跟他们在讲我们要如何前进，讨论了一遍才说好，那我们就以分批。当落石他们清到一个程度的时候，我们车辆先在那一个位置集结，再由那边的人员用无线电叫我们一台一台的过，
那个晚上我刚好人也在明池山庄这边，那印象很深刻，就是整夜的大雨，它是好像用水用倒的方式哦，几乎都没有停过，一直下到白天。吐出来的那种速度是很快的，一般人没有经历过，他是没有办法想象它的恐怖性，因为从山上所滚下来的石头，经过堆叠、经过碰撞以后，它那个下来的那个切割面是很锋利的，又混杂在泥土跟水里面。所以那是很惊险的，那时候其实状况也蛮危急的。这里就是台七线通往明池山庄的道路，整条道路严重破损，凹凸不平，甚至还有滚滚水流，根本无法通行。第一个必须克服的是路通，车子才能进去。那路一直不通，我们在底下一直在滚动的换人，因为他不可能永远一直待在这边待命。当然，很多热情的车友，他可以三天的时间都待在那边，就像我们简大哥，简大哥他三天的时间几乎都待在那边。那我本身呢，就是负责整个山庄所有游客每天这个情绪的安抚啦，然后一些沟通啦。因为那时候有很多状况，因为我们将近有270几个住客，加上30几个员工，将近有300多人在这个山庄这边。最主要它是因为路段，那个路段引起的这个整个没有办法便利供应哈，那也没有对外的讯息，也没有光纤。在食物供给的部分的话，其实我们的园区本身的库存的这个厨网，我们都预备差不多有一个礼拜的这个量。明池山庄那时候救难比较特殊一点，因为有可能自己会受困，没办法出来，我是干嘛？所以一定都要跟家人讲一下。我当下想到就是，好，我妈跟我儿子。那时候就是因为没有在现场状况，所以小孩子的想象力没有到很完全说，知道这边是什么状况这样子啊。我就跟他讲说，妈咪来这里救人，有很多人被困在山上，他们再没有下来可能就会没有生命这样子。他知道我去做什么事情，就会督促说，你要小心一点什么什么之类的，然后出来一定要打给我。单亲妈妈其实没什么特别感觉，只会觉得说要坚强，把小孩子带好，给予他我们可以给的。生活上没有那么多时间让我在那边躁动，因为要过生活，你要养小孩，有很多生活上面的一些负担，所以我没有那个时间有负面情绪。只要妈妈心态不健康了，负面了，小孩子也不会快乐。一开始不支持去明池山庄，因为很危险。后来知道妈妈是去帮助明池山庄的人，要把人撤出来。妈妈出任务，我会担心，但是因为他是想到那时候的那种感觉，他想哭了，所以他讲不出来了。对，
其实他每次哦都很担心呐、啊，我知道了。好了好了好了，没事了没事了。任务是要搜救车辆跟人员，那在河床里面，但是目前我们不知道它的位置是在哪里。一台过，再一台过，如果有状况要等前车，要等后车。目前是这样，那我们就准备出发。胎压跟指挥把都卸好，那我们待会头车会由玉贤在前面带，那我们后面再来比较长轴的车。转轴车现在前面支援，当初其实就是爱好大自然啦、啊，那常常跑山里啊、溯溪啊，碰到很多困难点的时候，才介入这个改装界，就是车辆要改装，要提升自己的强度，才能够到我们想要到的地点。改装的强化件，我们常态都有开发。没办法说你单纯只想把轮胎加大，那你的基本结构不够强，所以你周边强度都要跟着升级。啊，轮胎大，跨越角就比较大，踩的石头也比较大。那当然，在救援的状态下会更好。这种轴在美国都是。Dyna Track 都是军规的，他们专门在做军规的轴，钢材素材都还不错。那这种对攀岩来讲，这个也非常适合。它轮胎可以不用很大，但是它距地面积很高。当然你车小，距地面积又高，就比较刁钻的地形，其实这种车很厉害。车头也是为了攀岩，所以我们前段是缩短了，那轮胎就几乎跟这边是切齐的状态。这个牛角是在防止你垂直臂下来的时候顶到了之后会侧翻的动作，就是它是一个防倾的作用。对，感谢，我们可以到比较宽一点的地方。因为像我们这种车有配油转，有没有？其实我们在这种 off road 路面还是可以很轻松的转动。我们车辆能够到达的点都没有问题，如果不能到，当然我们也是会怕，因为大自然的力量毕竟是不可以轻忽。是要出状况前心态都一样，就是以安全为主，不管是我跟车友都是以安全为主。
你要去了解你的车，你要知道你在爬什么坡，用什么档位，你要会看水路，那你也要会看石头是不是会滑动，那再加上又怕那个摊帮点，摊帮点就蛮危险的。志明哥，我们发现受困的车友喽。收到，收到。有看到人员吗？有看到人员吗？有，目前看到一位女生朋友。收到，那我们队伍就进去了，搜救队伍就进去了。车辆怎么了？车辆停出来一点，车头停出来一点。车辆不会动了 ，OK， 我待会帮你检查看看。OK， 人员都平安嘛 ？OK。它传动轴炸了，我们有带工具来，所以我们现在目前我们可以现场处理。焊接的那个地方被没有，那现在帮你修复好，那待会我们就帮你装回去 ，OK？ 谢谢。第二天没有办法进去的时候，我们到第三天是一大早六七点集结，我们在一趟的时间就要把里面的人员一趟就要把它载出来，因为土石它本身是很不定因素的一直在滑落，所以我们只能跟时间赛跑。所以当我了解说可以进去的时候，我马上用十台十台的模式分作四批到五批，在短时间我们全部进去。那时候知道说这个吉利救援大队要来帮我们做撤离哦。那时候其实我第一个想法是他们有办法顺利过来嘛？那时候真的是分秒必争，就是很快的速度来明池山庄这边。那时候其实看到他们也是心里也是蛮激动的，他们的装备其实都蛮专业的，让我印象特别深刻就是这个车队里面有一个女驾驶，她也是很临危不乱的这个现场指挥我们的客人哦，该上哪一台车，行李该怎么放。我载了两位大哥跟一位大姐，他们上车让我回头要出去的时候，大姐就突然间爆出了一句话跟我说她七天没回家，我吓到，我就跟她讲说等一下你们就抓紧坐好，等一下我们就出去了。他们在里面是无水无电，手机也没讯号，电的来源还是靠公路段他们送才有进去。我们最主要在灾区里面扮演的都是把物资跟油还有药品运送进去，需要送医的把它运送出来。到达灾区里面的时候，灾民看到我们的是感动，甚至有人落泪。第一批民众撤离了150几个人，那即使这样撤离以后，对整个山庄的负担
跟精神压力，事实上是它是减轻的。政府单位的人员，你的任务是什么？这就看上面给你交代的，你们是要去做什么的。但是我们去，我们知道我的任务是什么，这个就是政府单位跟民间单位所不同的地方。上面的命令下来的，底下的人在分层去派任务，当他们在做这一方面的联系，时间就可能会有拖延了。对于我们民间来讲的话，我们就是抢这个时间。我们在11:30前把这一些人全部载出来，出去了，大家松懈下来了。他们下车的那一刹那是，他们是鞠躬跟我道谢的，然后眼眶还泛红，也跟我讲了一句话：没有你，我们也出不来。我很难讲，不知道为什么会想哭哎，只是你的脑子一直回荡说，哦，你要救人，你要救人，你然后又要自己平安，也要别人平安这样子。当你完成这一件事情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自己心里就突然间有一种莫名的想哭。当他们一切都就绪了，一切恢复正常的时候，我们再回去那当地的话，就好比说我们自己好像又回到自己的故乡一样，然后他看到我们就好比是看到亲人一样，他们都是很欢迎我们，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做这件事情所得到的一个实质的反馈，让我们就是会感到很窝心啊。出门前先顾家庭，出门外顾团队，我们会第一时间在有讯号的时候就回报给家庭，说我在干什么，然后人现在目前是安全的。我老婆画一张画，然后上面画的是我跟吉普车的图像，这个也有在也有上传到那个 LINE 里面做贴图，然后他是说我的吉普车就是我的女朋友。家里的支持不支持，他们是没有明讲，但是我觉得他们是骄傲的。有时候被需要是一种认可，比如说你今天有需要帮忙，然后我能帮到你，我有那种被需要感，那种感觉也很好。我们都是愿意去做这件事情，就代表说大家都只是想帮助人，这样那么简单这样子而已。大家有那一份热血在，啊，也是因为有这一份热血，所以我很喜欢这个社团。从23岁到现在已经55岁了，这一段时间我都是在从事这个越野的活动。能把车辆跟人员救出来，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对我来讲，我就觉得是非常有意义的。最重要的就是要有一颗热忱的心，要有一颗想要帮助人的心，永远嘴巴不要喊出累这一个字。那我们能做的就是跟上天抢命。